网友留言，昨天我和朋友去看了丰田凯美瑞和亚洲龙，朋友让我选择亚洲龙，我想买凯美瑞，请问小胡，这俩车该如何选择，注意什么，选择哪个配置性价比更高一些？那我们就详细对比一下这两款车吧。它俩都是丰田旗下 TNGAK 平台购价打造的车子，做工用料几乎都差不多，但是亚洲龙要比凯美瑞略微贵个1万到2万，确实是内饰的做工用料精细度上亚洲龙要比凯美瑞要略微好那么一点点。那么这两款车我告诉你如何选择，首先 2.0 升这个版本匹配 CVT 变速箱这款版本 pass 掉，不能买，动力弱，而且 CVT 变速箱呢不可以激烈驾驶，开的呢没有什么动力可言，比较佛系啊，干踩油门踏板干哄不走，动力弱，变速箱呢也用不住，但优点就是说非常平顺，适合于拥堵路面行驶，但是说它不可以暴力驾驶，它容易拉顿拉爆了，容易打滑。买呢就买 2.5 升版本，但是 2.5 升呢这两款车都有双擎混动和常规的汽油版，如果你能欣赏到它这个双擎混动呢，你就买的双擎混动，开起来有种新能源的感觉，油耗更低一些，四驱代步非常好。它这个双擎混动技术呢，早在1997年丰田第一代丰田普锐斯车身上就用上这个双擎混动技术，到现在发展到第四代了。它的核心技术是行星齿轮动力分配器，它这个动力分配器就像个大脑指挥家一样指挥这个车子，什么时候用电驱动车，什么时候用油驱动车子，什么时候我双擎混动一起驱动车子，还得达到一个动力足与耗低，来回切换还没有任何顿挫，所以这个技术很牛很成熟很稳定，能用住，而且保值率也是非常不错的，不知道你汽油车这个贬值啊。而且有人说啊，双擎混动肯定毛病更多一些啊，它不如像一个发动机好那么保养啊，是不是？那这点你说对了，以后的故障率相对比较肯定是略微高一些的，是吧？保养也会略微高一些，这是肯定的。你开着舒服享受的同时，你是也要付出代价的，金钱的代价，是不是？就是这么回事。如果你信不着双擎混动呢，你就买 2.5 升这个版本，动力更加强劲了，也匹配的是爱信 8AT 变速箱，变速箱发动机都没有毛病，动能组动能好。如果选常规的汽油版，我建议你选择亚洲龙，为啥呢？因为亚洲龙三个版本它有悬挂软硬调节这个配置，而凯美瑞是不具备的，即使是雷克萨斯 ES 260版本也是 2.5 升的自然吸气匹配爱信 8AT， 它也没有悬挂软调节，而亚洲龙就给匹配了，所以说买就买这个配置还是性价比高的，就这么简单啊。那因为开过或者买过这两款车的小伙伴，对我说的有没有不同意见和想法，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欢迎大家转发评论点赞，拜拜。